好，持续来传递温暖，这是台东的金刚寺今年制作50000份的腊八粥，广结善缘，跟着镜头带您来看乡亲踊跃领粥的盛况。金刚寺门口出现长长排队人龙，台东乡亲踊跃领取腊八粥盛况，今年再度上演。每逢在金刚寺外面发放，路过的民众要排队一小时以上，而且每次的提领都要实施交通管制，大排长龙。细心熬煮，快速分装，接着还得打包装箱。金刚寺出动2000人，花了5天时间集体创作，总共煮了50000份，分3个场次，资本、大台东地区还有关山地区。纪念佛陀成道，金刚寺持续用美味热粥广结善缘，要让大家吃得健康，吃出平安。原来是台北台东综合报道。